今天也是顾县父爱的一天，我们去河边上放炮，给这些妹妹鱼也过个节。只有一双脚还麻坏了穿。我们河边的沙滩比你去海边的沙滩都干净，人又少，不是人少，而是除了我们基本上没有人。以前小时候炸牛粪、炸毛虱、炸莲花北，现在得这儿炸沙子。这火把瓦头没有找到锅盖，将就着炸他这些海马、贝壳、盘海这些玩具。哦，海马飞要高。炮儿也放了，还是去钓点妹妹鱼。妹妹鱼钓手从小就要培养起走，妹妹鱼换父爱还是可以噻。放鱼儿回家，我们也该回家了。